从1950年开始，台湾社会陷入整肃的政治气氛。当时才40岁的蒋经国知道，这一切都是为了巩固。在亚洲，一党专政是唯一的统治办法。政工、特务、青年救国团，共党攻击的最厉害，美国的误会也最深，基本的道理最清楚。我们反共是为了真自由，只有如此才能反共。我们的原则是实行民主，但是共产党存在一天，我们永远无法实行我们的理想，那么则永远没有民主。1951年，蒋经国亲手成立政工干校，学校毕业的学生名义上是政治作战，其实是要管控当时派系林立的国军部队。教学内容完全按照蒋经国在重庆中央干部学校的方式。1952年创立中国青年反共救国团，这是源于他开办三青团的经验。1957年3月20日午夜11时，美军上士雷诺在其住宅前将一名名为刘自然的台湾男子击毙。雷诺宣称刘自然偷窥其妻隐私，美国军事法庭听取一面之词，以正当防卫为理由宣判雷诺无罪。24日，民众围攻美国驻华大使馆。United States Embassy is a shambles after being sacked by a mob in the capital of Chinese nationalist Formosa. 由于当时在现场出现过成功中学的学生，他们的前校长潘振球与蒋经国的救国团关系极为密切，于是一时之间，蒋经国成为众矢之的。经国先生呢，就是有爱国心的，所以希望那个呀，就是不要丧失国家的国格。但是他是说带着头去东北国人去冲的，不是他，他哪里为了这样子要引起国际的大问题的，所以这个是很自然的，我可以替他说明白，他是对这件事情，女子人案子的是表示啊，他内心里边表示同我们一样的。但是啊，就不是他发动别人攻这个一个反美的情况。之后的六年，蒋经国为了冲淡美国疑虑，消失在公开场合，担任行政院国军退出役辅导委员会主任，带领农民开拓中部横贯公路。将壮年的精力消耗在崇山峻岭中。他吃饭的时候，那个因为山上设立公务档嘛，公务档给准的饭菜呀、啊，他都不去吃的。他跑到分队呀、啊，跟队员坐在一起。那队员也没桌子，都是随便弄几个那个板子，垫个桌子，搬几个石头，他来一放，坐着吃。就是金国先生，他上去不带人的。都有一个这个原住民呐、啊，一个青年给他背的干粮东西，他是走到哪里睡到哪里，走到哪吃哪里。
就在蒋经国专注于横贯公路赶工的同时，台湾海峡战火再起。跌倒了就爬起来，又跌倒了就再爬起来，就是秉着这种精神，辟建公路，也开创许多的事业。1958年8月23日，距离厦门只有11海里的金门笼罩在一片炮火中。蒋经国在炮轰最激烈期间几度轻生涉险，这是两岸间最后一场大型战役。之后在美国的压力下，两岸停止军事行动。八二三炮战之后，蒋经国和方良终于有了一段平静的生活。那时，他们住在长安东路一栋平民化的公寓里。12年时间，曾经跟经国先生一段时间。那个时候，我们有几个人住在他家，等于他家做他们，也当警卫，也当采纳，也当武官，也当参谋，这些事情都做。啊，因为出去的时候跟他就拎了背包，那时候我们年轻，小伙大概是20岁左右吧。就是讲了，你给我背包看好了，你不要动，就给他那个。他司机开了个吉普，很早，我们住在他们家里，那个生活在一起的，当初都是吃饭都在一起吃的。当时41岁的蒋经国已经是4个孩子的父亲，衣食住行都由妻子蒋方良自行打理，甚至要自己种地烧菜。直到1986年，蒋经国才搬离了长安东路，迁往台北大直极为隐秘的山脚下，这里曾是美军海军基地，因此被称为七海寓所。此时，他和妻子也都当了祖父母，人丁担保。